本想过几年去澳洲看看您，结果来不及了。我本想把生活处理好，再跟着师父好好修，结果来不及了。我本想再过几年就去师父身边，跟着进观音村，结果来不及了。我本想等师父80岁，就好好为师父助念，结果来不及了。我本想等师父100年，守在师父身边陪伴最后，结果来不及了。其实我都想到了会有那么一天，但是我没有想过会是今天。无常让师父的生命来让我认识，苦空用师父的突然离开来让我感知，娑婆世界的短暂相遇让我知道时间需要珍惜，缘分需要珍惜。我很愧疚，总以为还有时间给我安排计划，没有好好珍惜，没有马上行动。我也很幸运，在您短暂停留娑婆的岁月，我还是有与您接触的点滴回忆。娑婆是苦，菩萨更苦，普度众生的菩萨是苦上加苦。您所承受的苦难，我都没有勇气想象。我们心疼您，可能不及菩萨之心，相信菩萨的安排是最好的。肉身之苦不用再受，您的法身依然会照拂诸弟子。我的师父，他只是去了一个更远的澳洲，在那里继续他对我们的爱护，等着我们去那里见他。师父，弟子们一定谨记恩师教诲，严持戒律，勇猛精进，心怀众生，救度有缘，不辱师门。祈愿恩师圆满功德，圆成佛道，功德无量。